嗨，张大，这个是你的飞机 S1 RTF 的版本。好，那这台有拆封过，因为店里的机子都卖光了，所以客人又要看机，所以就把它拆封了。但是确定这是新机哦，确定这是新机。那我们现在就来试吧，刚好拍个片记录一下哈，拍个片记录一下。新机这个还有一根膜哦，到时候可以把它撕掉。啊，打开就是这样。打开就这样，飞机充电器，然后跟蓝牙模组，然后跟说明书，还有电池，还有一颗在飞机上，好，大致上是这样。这是飞机的部分，这个是遥控器的部分。好，因为只是拆封膜啊，让客人看机子跟里面，所以这个电池是新的，好，这个电池是新的。所以刚刚按它是没有反应的。好，原厂配的是2800的电池，这样就有电了。好，这样就有电了。短按是看电量，然后单按这个没反应，要开机就2个一起按。OK， 好，2个一起按。开关的部分呢，说明书这边都有写。哦，这个快速使用指南。哦，这边其实都有写。那这边一样啊，快速带过。油门的这边，油门的这一支就是特技开关 idle， 哦 idle 的另外一边呢就是 hold， 它是只有一段，这个是2段，哦，这个是跟这是3段，这是3段，这个是2段，哦，所以油门的另外一边就是 hold， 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是大小动，哦，大小动。就是你发现你的飞机啊动量不够的时候，反应比较慢，十字盘这个哦，十字盘动作比较慢的时候，你可以把它加大。哦，它依序好像是75、85、100%，越下面越快。然后再来这个就是自稳跟手动。哦，预设往上推就是自稳，这样子是手动。OK， 好，飞机的部分就是这样。我们待会要直接充电哦，还有2颗电池，2颗电池。飞机我先看一下哈。那蓝牙模块的部分呢，我到时候会贴一张图，然后跟你说，我们怎么接哦，这个你回去再接。不要，这个等一下帮你接好了，因为我们待会要调机。机器出来啊，出厂预设值其实是偏快的，哦，偏快的，所以我们因为你要练习用嘛，哦，这个考照练习机，所以我们就会把它做一个柔化的动作，我们会把它调弱一点点。好，那这个外观我这边现在帮你看一下哈，确认一下。好，那待会要接蓝牙，我们现在先把它拆掉，然后调机的部分呢，它是用蓝牙来做调整，哦，所以还算是方便啊，哦，还算是方便。蓝牙的位置呢，我们就会把它贴在侧边这边，会把它贴在这边，哦，所以，擦一下，上蓝牙，接线方式就这样，直接接上去。直接接上去，然后蓝牙我们就连这边，好，连这边刚好螺丝都还可以拆得到哦。如果要拆的话，拆装的话，
压一压，然后到时候呢，我这边直接调好了，我们顺便先充个电。然后我大概说一下这个简易充，简易充就是这样，插上去之后，它会有这个闪灯。先闪灯，然后红灯很亮，那再来电池接上去之后呢，它就会绿灯闪烁。充饱应该是很亮啊，充饱应该是很亮。好，这个就是充电器的部分。好，那我们现在来顺带讲这个充电器的部分。好，这个一样 M6D。一样新的，开，好开。这边有些东西不一定会完全不就是封膜啦，就是因为有的客人要看嘛吼。然后就长这样，那它里面呢，它里面还有保护贴，这个。你再自己贴，自己贴。那个 Peter 的手有点粗啊，有时候贴那个贴的歪七扭八。好，然后这个就这样子，会有这个线，它是一套的，它也有分压线，它是一套的，你可以选择用，也可以选择不用。我用一边好了，我用一边，这一边给你看，就这样。贴上去，这边是反过来，好，然后另外一边呢就贴，但是我们两边都可以一起充电。那充电的部分呢，就是这样子，插上去，这个就插上去，这边也是一样，插上去，然后就可以这个其实可以把它转一下。就这样，好，就这样。那我们刚好有加购这个嘛，这个线嘛，高功率的，这个我们来试一下。这个线啊，它是有支援到100瓦啦，100瓦。那我自己实测啊，我的这个充电器，我这一颗其实它是有支援到100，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它只能推到60。可是我用 PD 的充电头，它又可以推到100。好，所以这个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好，我们接上去，电池接上去。这个充电器使用非常简单，充电器就是这个是换，它有2个通道嘛，左边跟右边你可以切换。然后，例如说我现在要充这边的，我就滚轮就可以按，它可以滚轮跟左右滚跟压。好，这个是我们切换一下语言。好，然后像它这个啊，有时候我们直接设有时候客人有反映说，他怎么一样用这个 PD 充，它会跳掉啊。我们就是输入这边稍微调一下，它这个可以分好几组它可以分好几组假设我们现在这个用的是电包适配器的都可以啊，电包看你是哪一个。假设我们这是电包，最大功率呢，它其实只能推到60。以这个为例只能推到60。电流，我们电压范围这都不用动。好，我们现在要充这边嘛，黄框在这边，这是蓝框在这边。现在充这一颗，按确认，
然后确认一下你电池种类 ，LiPo 没错，电池结束自动，有接分压式线的情况下都是自动。充电模式、工作模式、充电结束电压4.2，充电电流。根据我们的这个经验啊，这个小电池它的质量其实还蛮好的。我自己啊都打5A， 就这样。另外一个这样输入，然后充电电流都确定，然后开始按一下，好，充电到8.4，总电压到8.4是。然后就开始跑了。好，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是大概27，这样就60瓦嘛。好，60瓦。好，那这个就放在旁边，这个就放在旁边让它跑，大概3-5分钟，5分钟左右就好了。好，那这个线组就考虑你自行决定看要不要用。有的它就是像我们如果是大电池啊，用这种大电池就要接这个会比较方便。那小电池好像这样子是比较方便的这样子。好，那电池的部分就待会一起试。然后，因为我现在要调机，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电池。然后待会会在你的这个飞机上面呢放写那个叫什么蓝牙的号码，它的蓝牙都有它的号码，它的蓝牙都有号码，我们来看一下，来这边蓝牙282应该是这个吧。蓝牙在还没连上的时候，它是闪蓝灯，它是蓝灯，然后我们来连看，应该是这个吧。这个连上就会很亮，然后刚才有跳一个绿字嘛，就跟你说成功了，然后我们就进入，可以看到电池的电压是7.7，那我们那天电话中有提到，就是说要帮你做柔化的动作，所以我们把这个舵面的速度啊，这个10speed的就是速度，十字盘的反应速度，我们都给它降，这个也把它降，就先降下来啊。这个手感的部分呢，我们也把它降到35，不要太力，30好了。那之后你都可以做一些细微的调整，啊，感度的部分就不动。感度部分不动，那这样还可以保持机体的稳定。做完上面的设定，记得要按储存。好，然后这个就是机体的就是十字盘舵背的中立点，说是伺服机的中立点，然后伺服机中立点。那什么情况下会换到呢？就是可能你舵片断了，或伺服机有更换，那就要重做。或者说你发现自旋的情况怪怪的，那就重做，或者这边，那你拿到的时候先不用调，没关系。第二个我们这边会做的啊，就是我们会把这个 pitch 的部分我们其实可以这样看，就是我们会帮你把总量啊给降低，这样看到，这样才这样。这个我们会把这个角度降低。好，我们先看一下，原厂出来的这个中立点，算蛮准的，零度蛮准的。然后这是负 P， 你看，只有一只手啊，不方便啊。正 P， 好，预设这边看到是34、30，我们算35好了。那我们就先把它缩个10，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对，35嘛，缩25会变这样，20好了，我们用20试试看，负 P 一样缩。好，那当然，如果你到时候飞，你觉得太软啊，就是这个推起来感觉不是你要的，我们就做增加就好了，就增加，这样增加，或者减少。它这很直觉，很好用。这个尾巴用不到，这是 RS4才会用到，所以我们就调完就储存。
好，这样就调完了，这样就做好了这个初步的柔滑的动作。好，然后这边我们继续看哦，这边拉回来，这边就是充电器的部分，它上面我们大概快速讲一下，上面这个是总电压，这是电流，然后跟你已经充进去的容量，还有充电时间哦，5分钟而已，已经充好了，充已经是一半，哦，那这是正常的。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到，就是在滚轮，用滚轮可以翻页，它好像有3页，哦，下面有3个点，有3页，这是你的电芯的状况，内组。新的电池啊，它的这个新的电池大概落在30上下，哦，还算漂亮。然后跟你的充电的瓦数，跟你设定的那个，好，然后它就这样就好了，就充好了，充好它就会叫。结束，好，结束。那我这边呢，会帮你开一个东西，等一下我们试2趟。我自己会开啊，我自己这个功能也会开啦，我觉得还算实用，就是它叫做连续充电嘛，看一下，连续充电，好，连续充电我就会打开，然后大家讲一下，连续充电的意思就是我们现在充完了嘛，然后我下一颗电池接上去，然后它就会开始充，但是因为我刚刚已经结束工作，所以没有。你一定要先完成正常的流程，充完1颗，然后你拔掉，你下一颗再接上去，它才会自己充。对，大概是这种概念。不然我们先操作一下给你看。没选到。好，然后我们也来看一下这个充电的状况，这个我们刚刚比如说要充好会亮什么灯，看一下，是绿灯吧？绿灯很亮。对，充饱了就绿灯很亮。哦，这是充饱的电池。好，然后这个好，我们现在这边又完成了，对不对？拔掉。然后刚刚那个电池，然后这个电压要等它降下来，我不能直接充，直接插。好，降到1伏以下的时候才能插，不然它会没反应。来，自动开始了。这个我是觉得是蛮方便的啊。你看，像这个要快充完成，对不对？然后比如说这样，会，啊，你马上接它不会有反应，马上接它不会有反应，一定要等它电压掉下来，掉到1吧，1.5试试，不行，要1以下。哦，要1以下。待会电池我都会帮你测内组，内组测完之后会贴我们的一个标签，好，会贴一个标签。好，1以下的上电，你看又开始了。好，所以这个其实蛮方便的。好，那就这样子的，我们就去试服一下，然后顺便试那个自稳的一些功能。哎呀，好，那我们继续来试机哈，我们继续来试机。养成习惯，升空前确认一下这个座面状况，座面状况。然后我们先试手动。刚刚啊，那个 pitch 的部分，就是那个是调20嘛，那我就试一下。用手持的方式试了一下，发现浮力不够，所以我把它拉到25，好，拉到25。
手动的部分看起来是蛮 OK 的，看起来是蛮 OK 的。啊，因为这是美国手啊，美国手踢得会有点不是那么顺畅会有点 KK。好，我们来试试看自刎。目前这边环境是没有什么风啊，我们没有什么风。然后我看一下。不知道看不看得到灯号哦。它现在手动呢，它是红色闪烁，这两个都是手动，3段开关，0、1、2、1、2都是手动，只有最上面0是这个姿态。好，我们现在试试看姿态。姿态啊，在启动的时候啊，会有一个抬脚的情况是正常的哦。都不修的话，它会有点抬脚，那没关系，你就把它拉平，然后推起来。好，等一下哈，现在机子会有一点往右，所以我们待会自刎再重调一次。那我们看一个东西，就是现在的油门啊，就是爬升速率大概是这种感觉，推到底大概是这种感觉，推到底。然后十字盘的反应是大概是这样，没有什么很快的反应啊，就是很舒服的感觉，很舒服的感觉。其实自刎现在这差不多了，没关系，我们重调一下好了。重调方式很简单，降落，然后升降度往后拉3秒，1、2、3、4秒好了。然后飞机上面的灯会闪，然后这时候我们再重新升空。在校准的时候，记得要找一个无风的环境。我们现场现在有一点点风啊，不过没关系，它是一阵一阵的，然后就这样细修，修到机子不太会跑，好，然后降落，然后升降度再往后拉，1、2、3、4。好，看一下灯号。好，灯号很亮。然后重新升空。好，这时候就比刚刚好多了。正常的话，它可以放个2、3秒啦，2秒、3秒差不多，就很紧绷了。对。好。然后我们也可以试什么？可以试一下 idle。刚刚手没有入镜哎。好，那我们再补拍一下啊。自刎的状态。就刚刚有重调过啊，刚刚有重调过，大概是这种感觉。这样。好。然后 idle 的部分一样，也可以在空中开，也可以在地面上开，都可以。声音就会不一样。那这时候 pitch 的反应就会再好一点。然后 idle 2。
好，就这样子喽。